森林狼呀，森林狼，你是要毁了绝境吗？哈哈，一个字，绝 ！Nice。欢迎来到吕说体育，恭喜森林狼大胜绝境，将大比分改写为2-0。哈哈，这球看得爽啊，痛快呀！如果说上一场两队还打得很焦灼，有点悬念，那么这场就从属于碾压局了。谁能想到，在本场缺少内线核心防守大闸戈贝尔的情况下，森林狼能将防守等级提升到另一个档次啊，将卫冕冠军绝境给限制呀！半场只得到了35分，全场只得到了80分啊，并且半场就领先对方26分，就直接打花了这个比赛，没给对手任何机会啊！今天森林狼这防守看的真是让人窒息，太丧心病狂了呀！让我仿佛看到以前那个充满对抗、全力防守的那个年代，这才是真正的篮球比赛，真的太精彩、太好看了呀！今天森林狼除了华子依然高效砍下27分继续他的表演外，而另一核心唐斯也攻下27分，另外还抢下12个篮板。在双星的带领下，森林狼可谓全民皆分，谁上来都有好的发挥，以攻代守，打出了一场极致的团队篮球比赛。反观绝境这边这真是被彻彻底底的击败了，被打懵了呀！相比森林狼的全民皆兵，绝境完全是从核心到替补，真是打得惨不忍睹啊！真是灾难性的发挥了。首先于老师也不再神奇了，完全不像一个 MVP 的球员，13投仅5中，场上效率只为-16。更重要一点只要对方突进去，他完全没护框，没防守，跳都不跳，目送对方上篮得分。这居然还有人称他为联盟第一人，我只能呵呵了。还有小波特不是很能拔吗？继续呀，12中4，只得9分，真是超级高水平啊！还有诸葛马龙不是喜欢用筹帷幄，大伙收汁吗？那最后收哪儿了呀？我就想知道你小子今晚大金链子又准备给谁呀？最后说说穆雷今天他不仅18投3中，只得8分的灾难性发挥，更重要的是他最后居然输急眼了，往场上扔东西真是输球又失人，真是太可耻了呀！哈哈，照这个趋势下去森林狼有望4-0横扫他绝境，我们共同期待吧。好了，感谢大家收看吕说体育，我们下场比赛再见。